味の素と出てやん、もう出よう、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はい、小司上流。 Hello， 小司又来了，有没有看到擦拌面？有没有型男大主厨？车要装土厨，土厨是哪一单啊？你们家土厨欧多麦后边有哦，挡泥板就土厨，土厨泡土厨，好不好？很重要，妈不要拖台前。哦，今天拿这个就是怎样？万众期待，你别讲，是煮泡面哦，不是要煮泡面，阿宝，你提到这点，我会惊，油点开闪出来啊！六九啦，六九，你提点上啥？不要啊，叫那么想出来。现在不能无来无去，莫咧好别惊。今天是要用这个，好，大家一直留言，对不对？跟我们讲说要用泡面补，用泡面补。我们今天就用泡面来补补看，好不好？看补起来会看的无，会用无，那就处理下去啦。首先要干嘛？先弄凹。你看那个，加能球哦，加能球 ，OK。真的，他要哦，真正有出啦！丢嘛，还有搞无啦？有啦！我感觉车要用哦，凹进去，我嘛是无简单吼，无简单。哦，物件创啊歹啦，哎呀，叫阮老母看到哦，会叫阮老母骂啊！哦，这工真有趣咩？有啊，你较水有哦。嗯，好。包起来。好。快咧，没啦，哇！我好讲咧，我感觉应该就，安尼就会使啊，安尼轻啊，系啊，好，开始处理落。柯P说办吧，没有那么容易，太火。会弹，会弹咧。哦呜！雷神之锤，无你是将咩在赌博？我直接甲他飞出来，我那个本者雷神之锤。我要个本一届啊！哒哒哒，哇哇！会惊会惊，这支敢若雷神提起来尔啦！我来讲，哇哇，科比讲一趟无够啊！分享一次不够，有人分享五次就抽到了，好不好？我提着诀窍啊！哎呦，哇！我已经掌握诀窍了，一届都要丢。好啊，爱康华养好啊，啊，煮泡面，没来煮泡面啊，擦拌面，真有味，啊，薯条，薯条，啊，奶油饼干，最主要的是什么？最主要的是这样，瞬间接着剂，哇，快干起来点啥？快干点手的，点手从劲，用这样子瞬间，用快干哦，粘什么都粘不太住。我跟你讲，手指头一下就粘起来了。处理，先把后照镜拆下来，走，处理了。这刚刚完的都破掉了。好，柯B说他有信心把它恢复成原来的样子。咱即马有米面真油味，吼，啊有薯条、饼干，啊你要选对种？是啊，我用饼干好了，两只无共款的。好，用饼干。好，现在用胶带打底。啊，侧面面了，什么侧面？侧面面打底。哦，做好敲鬼的哦。有啊，啊磨掉了啊，这样的嘛。其实这只最难的是里面而已，弧度的关系。这只绿的不是蓝的。哦，好绿的，我说最困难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哇塞，竟然见我呀！我加几岁啊？就今年钱，加几岁？哇，你还加呀？我看一下。嗯，哎，我加几啊？我在家里好，还是好，反正用我嘴啊，用我嘴啊，用电啊，来，
你听啊，我听吼，你听足出名的，听啊，听，海小师闪着。你安尼过去哩，你倒米粉就散去啊！你较定，免惊啦，细三粉就比这较脆嘞。应该变只脆的吧？我见了，哎啥，好好。哎，这奶油口味，我都食好咸咸。哎，我甲你付的，好来。好，你付。多谢你。哎、欸，啊！你快干应该先点吧，慢慢煲吧，还是一定要用麻吗？好，现在滴下去啦。哎呦，有无？有滴到手无？是饼干屑，那边我来手。哦，青烟呢？冒烟。冒烟呢？为什么冒烟？烧。烧哦。欸，这面敢那较贵呢？咱这不是要浪费食物，好不好？咱这是为着要做实验，哦，给大家看随手可得的东西，好不好？来，请吃看卖啊！水，这是。我感觉我是白啊。因为我这无够脆，存一包，好。哎，有啊嘞。我可以存一包黄子面的。好，关火。也是有一点那个感觉啦，应该是蛮硬的，有补起来蛮硬的。你要听好吗？对啊，听好吗？好长啊，有无？这够长啊。够肥鸡诶！嗯，薯条，哎、欸，薯条足胖诶咧。他就是要变粉啊，什么肉无啥意思啊，我再给我过我你过你看这是定的啊，已经硬了，有没有硬棒棒了，有没有比较简单嘞，对啊，我讲我讲我这个问题啊，去有嘛嘞？哦，今年这场问的 N 路青路盘，这路啥？去看我嘛用？这场问几个是上班的没？哦，哦，方便哦。Hello 啊，哇，真假？好啊。哎，我这是，这拉我是总经理。对啊，哦，洗衣粉最简单。哦，不定的你看。你没有看过真正硬的东西。看吧，不想。别着急，我只能算时算时算时。
这个是洗衣粉。阿翔啊，我身家贵阳区，阿你用不完哦。我得保护色。啊，护子。好啦啊，跟大家分享就是快干加泡面是真的蛮硬的，是嗯，然后可以的，可是很硬。第二名我觉得是非常混。啊，其实这个很久就知道了啦。以前那个在修补那个小东西，对不对？用非常混混晒。卫生纸，我先抓，我弄了它。哎，粉菜我先抓啊，那个木屑，嗯、对吧？必须弄了噻，点快干就点了，就点了。所以哦，你们去修理厂，搞不好有些东西，对不对？来都有粉菜嘛，不会点。还有刚刚煮的饼，来都有保特瓶。哦，玻璃弄。对啊，来都有玻璃弄，保特瓶，对吧？好啦，今天影片跟大家分享到这边，你们在留言呐，我看你们能留多屌的啦。好，我们就跟着做啦，好不好？嗯。啊，记得、okay. 记得干嘛？订阅分享，嘿，过来，注意磕皮，磕皮我吧，哎呀，按喜欢，啊喜欢，好不好？啊鼓励我们做更多影片，拜拜。怀疑讲我自己换掉无？啊！就烧掉，叫快干烧掉嘞！快干也烧哦！阿勇啊！啊，最近是啊，你看，我做嘞。啊，头先唔是冲到最欢喜的。人前人暖，好不好？足可怜的啦！哦，开面的啊，拢是粉，拢粉。哦，你看，棉被上珍珠粉，有无？啊，皮肤比较好，好不好？啊，欢迎留言索取珍珠粉。目的不告啊，目的不告啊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因为它只有膜了。啊，你镜片都要偷尿起来，刚刚无去掉，刚好去掉。哎呀，镜片敢偷尿起来？其实没有什么啊，这里面就卡水，你知道吗？卡进去而已啊，拿这个有没有尿鬼？有没有尿鬼？看嘞，有，好嘞。